都不想动。我像风一样自由，就像你的温柔。哎，我起床了，现在是7:30左右。小满也刚刚醒，小满也不习惯来这边，居然这么早就醒了，以前都11:00才醒。外面下了雨，现在只有去地下室溜达了。哎，好冷啊，好不习惯起这么早，感觉第一天起这么早整个人都不习惯。哇，这天都好厉害，这么大的雨，伞都不打，好强。现在回家。Hello， 小满，有没有想我？哎，有没有想爸爸？有没有？我不生听这个走位好像是想我了哈，是吧？是想我了吧？但爸爸通过那个监控，你的一举一动都在我监视范围之内，你知道吗？哎，好，这水都没喝呀。哎，舔我眼睛，舔我眼睛了，眼睛都舔没了。好，等会儿带你出去玩一下。等一会儿，我说点事。运动啊？眼睛都脏了，舔我眼睛。这星期六、星期天给你把澡洗了啊。今天在那个监控里面看到小满就在这里执勤，还吼了那个啥一个狗狗，我估计是见过然后吵过架的，是吧，小满？是不是？嗯，是不是？走，快来，牵着。这白色什么玩意儿？桃树？不是，算了，我还是不猜了。来了一个小，就像经常一起玩的小朋友，特别想动。我像风一样自由，就像你的温柔。交流一下感情，高冷的小婉并不理会他，并不理睬。走，来。但对方可劲儿缠着他，可劲儿缠，必须跟我玩，必须跟我玩。还是不放弃，追了一路了，还在这追。他真的好烦。拜拜，走了。发现一个鸽子还是鸟，真的是有个鸽子，在那个地方看见没有？进入战斗状态，这小色狗又来了。你追了一路不烦呀？你一直追着。我说他没说你行吗？我说的你后面那个，你看后面有个人，不是后面有个，哎，差点把我给弄摔了。过来，小满，出来之后就不理我了，真的高冷。哎，吃东西了，好了，这个时候开始理我了哈，走吧，走了，这卡住了，抬脚，算了，不会，来个人工智能版，走。你知道自己犯了什么错没有？每次一犯错就这样，笑也没有用，
笑也不抵视，笑笑就能过去，那需要警察干什么啊？小满，你跟谁撒娇呢，妹妹？清楚你撒娇的对象是谁了吗，妹妹？哎，别二皮脸，来来也快，去也快，你去那边玩会儿球，走，没人的地方。来吧，玩会儿球。给我吧，给我，给我，这边。奇怪，他是憋上了，这好久没扔了哈，接不了了是吧？来，这是爪子长长了还是太激动了？怎么声音那么明显？来，快点，来动起来，快点！阿姨在教那个小孩子把球球拿来。哎，哥哥把球球拿来。快点。快点，快点，快点。拿着，你拿着，你拿着一下吧。你好懒呀，你拿一下，帮我，帮我拿一下。拿着，拿好，拿着，你太懒了，拿着，给我，不忙给，先拿着哈，先拿着，你真懒，小满，你可真够懒的，来我给你拿，哎，嘴，嘴巴怎么？不准笑，不准笑，不准笑啊！咱们教你的，不准笑，按捺不住自己的开心，来，这，你已经成了一只哮喘狗狗了。看着吧，哮喘病人。你这个哮喘病人，舒服了吧？今天啊，玩舒服了吧？好，我回去了哈，走，大首富。